大家好，欢迎观看读书片刻。结婚那天，我和婆婆站在老公两侧，老公左手揽着我的腰，右手和婆婆紧紧握在一起。我妆容精致，婆婆也不逞多让，保养得宜，仪态万端的婆婆，甚至让很多不熟悉我们的来宾分不清谁是新娘。整个画面和谐又诡异。老公韩风是单亲家庭，当初和他结婚，爸妈顾虑重重，觉得单亲家庭问题多，我费了好大力气才说服他们同意。确定了婚期以后，在某机要单位当二把手的婆婆，大手笔全款在繁华地段给我们买了婚房，配了车。彩礼、五金也是毫不含糊，所有礼数都特别周全。婆婆的做派，我家无可挑剔。只有一点我不太满意，婆婆要求婚后和我们同住。韩风家明明有几套房子，婆婆年纪也不大，远不到需要人照顾的年龄。我私心里觉得实在没必要，非要和我们一起住。给彼此多一点空间，不好吗？我让老公去和他妈说，他却为难地表示，他妈为了他，离婚后一直没有再婚，这么多年他们母子相依相伴。如果他结婚搬出来，他妈孤零零一个人在家，太可怜了。这说法其实有点荒谬，婆婆有自己的工作、朋友、社交圈，平时也挺忙，怎么可能一直孤零零在家？但没想到新婚之夜，婆婆就出了幺蛾子。送走宾客，关上门没一会，我就觉得身体越来越热。平常我也轻易不爱出汗，但现在全身都起了一层毛汗。韩风更是夸张到汗水吧嗒吧嗒滴到我身上。虽然现在是盛夏正热时，可空调还开着呢，怎么可能这么热？韩风嘟囔了句：“不是空调坏了吧？”说完，他抬手去开灯，想看看空调的情况。结果灯没亮，韩风有些懵：“不是吧？没电了？”我让他出去看看是不是跳闸了。门外此时却传来了婆婆轻柔的声音：“小风，你们睡了吗？刚刚我们这里停电了，你们要是热，记得窗打开来哦。”韩风哀嚎一声：“不是吧？这个时候停电？供电局在搞啥呀？”我也忍不住有些黑线，上海多少年都没停过电了，没想到竟然在我们新婚之夜停电。这么炎热的天，两具大汗淋漓的身体，就算靠近一点都热得受不了，哪里还能做别的？得手拉手，安心睡觉。第二天下班，我在小区门口远远看到了婆婆的背影。我快步上前，准备打个招呼。走近了，却听到婆婆正在打电话。那个薛丹太不像话了，看着是个正经人家的女孩，结果那么不要脸呢。昨天婚礼忙了一天，我们小峰多累啊，晚上她还一直缠着小峰不放，那得多伤身体呀，真是不知廉耻。哼，我故意把电闸关了，那么热的天，我看她还能有心情缠着小峰。婆婆这番话给我的冲击，不亚于我当面被人兜头打了一耳光。昨晚停电是她故意拉的电闸，只是为了阻止我们新婚夫妻亲热。这是怎么样的变态心理呀？我脚定在了原地，看着婆婆渐渐走远的背影，陷入沉思。我想了下，打电话给韩风，说晚上想出去吃饭。韩风痛快答应。吃饭时，趁着气氛正好，我委婉提出想搬出去住。婚前我爸妈也给我准备了一套房子，虽然比韩风这套小，但地角也不错，两个人上班都很方便。韩风眉头一皱，我们才结婚第二天就搬出来，我妈会怎么想啊？
肯定不行。我撅着嘴撒娇，人家想和你过二人世界吗？韩风眉头微蹙，语气有些不耐。现在我们不是正在二人世界吗？我妈养我不容易，咱俩搬走，她一个人孤零零，怪可怜的。我一时语塞，真正的原因我根本无法说出口，毕竟婆婆刚刚电话里那番话，我没录音，没有证据，说出来韩风也不会相信。突然，我脑中灵光一闪，掏出手机说：“我要打电话问问供电局，今天晚上还停不停电？要是再停电，咱们就回我那边住吧。”韩风一听这话来了兴致，他嘴角一弯，露出一个坏坏的笑容，压低声音对我说：“这可是大事，快，赶紧问问，不能耽误正事。”我脸一红，飞快拨通了电话。电话接通后，我把头靠近韩风，开了免提：“请问我家这里今晚还会停电吗？”客服回答不会。韩风松一口气。我继续又问：“那请问昨晚临时停电是什么原因啊？”客服语气坚定地告诉我们，昨晚那个地址并没有停电，还提醒我们自己检查一下家里电路是不是有问题。得到肯定的答复后，我挂了电话，看着韩风。韩风显然愣住了。昨晚韩风要去检查是不是跳闸的时候，婆婆斩钉截铁告诉我们，不用检查，是统一停电。韩风神色尴尬：“嗨，昨晚我妈肯定是搞错了。”我看着她，但笑不语。我相信这件事虽然不足以动摇韩风对他妈的想法，但一定会在他心里留下印象。改变一个人的想法是很难的，尤其是已有固定三观和固定思维的成年人。不过我是个有耐心的人，从没想过改变会一蹴而就。韩风和婆婆从小相依为命，被她影响至深。搬出去，让她以后不轻易被婆婆的想法影响，这是我想改变韩风的第一步。晚上到家，趁着韩风洗澡的时间，婆婆拉住了我，脸色严肃，一本正经：“我知道你年轻贪欲，但一滴精十滴血，精血是男人身体之本，你可不能成天勾着小风乱来，坏了他身体。”婆婆这话让我震惊到说不出话。我是90后，思想还算开放，对性的问题不是讳莫如深，但是这并不代表我愿意和婆婆探讨这种私密话题。不对，这甚至算不上探讨，这简直是赤裸裸的羞辱。我羞愤交加，甩开婆婆就进了房间。当晚无论韩风如何撩拨我，我都不肯答应。可第二天一早起来，早早醒来的韩风还是缠着我腻歪了一会。后来眼见快迟到，我赶紧急匆匆穿好衣服，准备去上班。当我推开门时，门把手上有什么东西一下撞到了我手心里。我低头一看，当时脑子嗡一声响，热血直涌脸颊，整个人僵在了原地。那是一袋早餐，里面有豆浆，有包子，还有油条。早餐本应该在餐桌上，现在却出在门把手上。我知道这是婆婆在无声地警告我，你做的好事我都听到了。婆婆她听我们夫妻生活的墙角，这简直太羞辱人了。我想喊韩风，婆婆却快步走了上来，脸上挂着笑，语气12分的热情：“丹丹起床了，妈给你买了早餐。”说完，顺势把早饭拿到了她手里。错过了最佳时机，现在我再喊韩风就没什么意义了。因为从韩风的角度来看，是婆婆好心拿了早饭主动送到我手里。如果我还有什么不好的想法，那就是我不识抬举，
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。我心跳如雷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，只定睛看着婆婆。门外的婆婆笑意不达眼底，用凶狠的眼神警告我，不要在我眼皮底子耍花招，你斗不过我的。我身子不由自主打了个冷战，有些想不通婆婆为什么这么做。她看不上我，不赞同这门婚事。可是我和韩风在一起时，她表现得特别满意，每次都拉着我的手说希望我早日嫁到他们家里来。而且我们结婚时，她事事都按最高规格置办的，事情办得连我挑剔的妈妈都说不出话来。如果她不满意，不可能如此表现呢。我努力说服自己，婆婆人不坏，她只是心疼儿子，觉得姓氏频繁对男人身体有伤害。但随即我自己也忍不住苦笑，我们才结婚2天，哪里算得上频繁？我深呼吸一口气，对婆婆说：“谢谢妈，我和韩风大了，很多事您不用太过操心，我们心里有数。”这话一语双关，我相信婆婆听懂了。她脸色一变，白我一眼，撇着嘴扭头走了。隔天一大早，我神经质一般，突然就醒了，忍不住竖起耳朵，开始听外面的动静。果然，门外又传来婆婆在我们门口徘徊的声音。我气不打一处来，眼珠一转，起了坏心思。我转身靠近韩风，嘴巴贴近他耳畔，轻轻吹气，用娇嗲语气一声声唤他：“老公，老公。”韩风听到我的撩拨，立马清醒。我搂住他的脖颈，一改前2日的克制，和韩风肆无忌惮了一场。那一刻，我忍不住愤愤地想：气死你个听墙角的老太婆！按照婆婆的性格，今天我这么放肆，她肯定不会放过示威的机会。我比韩风上班早，按以往规律先开门的一定是我，但我今天铁了心要让韩风看到婆婆的举动。我故意对着她撒娇：“老公，你去外面倒杯水给我喝，我渴了。”韩风一个鲤鱼打挺，就起身往外走去。刚打开门，我就听到韩风啊的一声惨叫。我被那凄惨的喊声唬了一跳，赶紧起身去看他。韩风脚上被洒了一大杯豆浆，豆浆还在冒着腾腾的热气，被烫到的脚背肉眼可见的红肿起来，随后迅速鼓起了一个个硕大的水泡。等我们手忙脚乱处理好，韩风已经疼得嘴唇发白，脸上没有半点血色。婆婆心疼的眼泪直掉，她语无伦次地念叨着：“怎么是你出来呢？你怎么先出来了呢？”这颠三倒四、没头没脑的话，韩风没听懂，但我却听懂了。原来这杯热豆浆是给我准备的。我身体筛糠一样控制不住地抖起来。这是什么样的深仇大恨，要这样对付我？不明所以的韩风忍着疼痛，大喘着气，气急败坏问婆婆：“怎么豆浆会挂在门把手上？”婆婆支支吾吾说不出话。我抖了好一会，才慢慢平静下来，然后趁着婆婆不注意，扭头去找那杯豆浆。豆浆杯子被撕裂了很大的口子，撕口一看就是人为的。平时早餐店里怕烫到客人，豆浆都是温温热，绝对不可能烫伤人。但看韩风烫伤的样子，温度没有100也得90，显然是有人刻意加热过了。都不用猜疑，这一切肯定都是婆婆搞的鬼。今天如果不是我故意让韩风去开门，想让她看看婆婆挂早饭、听墙角这事，那今天先开门的就是我。现在躺在沙发上烫得不能动的人就是我。我很想拿着豆浆杯当场质问婆婆，
可因为寒风伤得实在太厉害，我暂时也顾不上和婆婆计较这个事，只是掏出手机偷偷把豆浆拍了下来。一直等到寒风伤好了，我才把婆婆怎么找我谈话，我如何看到门把手的豆浆都告诉了她，还把那天我拍的被撕裂口子的豆浆杯照片展示给她看。寒风震惊的话都说不出来了。等她缓过神，第一反应依然是试图为婆婆的行为开脱。我妈这个人心直口快，她也是为了我们好，就是做事方法有问题。我不说话，就那么静静看着她。寒风心虚地别过头去，好一会，她才叹口气说：“好吧，我妈确实有问题，我回去就和她谈谈。这次我没有让步，我不能接受这种行为。你的脚现在还有那么大几个疤呢，可见当时烫得多严重，我都快心疼死了。”寒风哄我还庆幸呢，幸亏那天开门的不是你，要是你白嫩的小脚丫子留几个大疤，我得心疼死。我皮糙肉厚的没事，这都好了。我急了，这是烫脚的事吗？我说的是听墙角这种行为，一个长辈竟然听小辈的房事墙角，这是什么龌龊行为呀？他这是为老不尊，兴许是为老不尊、龌龊这些字眼刺激到了寒风，他变了脸。你说话注意点，那毕竟是我妈。我倒吸一口冷气，再次确认寒风对他妈的爱真的是盲目且坚定。如果我想让她站在理智的角度，辨别婆婆的行为正确与否，分辨其中的是非曲直，恐怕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。但首先第一步，让她和婆婆分离开，不要再被婆婆的言行干扰，这点毋庸置疑。所以这次我一定要坚持住。我一把推开她：“你怎么是非不分啊？感情她能做，别人不能说吗？”说完，我开始收拾行李，态度坚决地表示，我是一定要搬走的。如果她不愿意，她可以留下。寒风见状急了，立马表示要去和婆婆沟通。我淡定看着她说：“我给她1天时间。”当天晚上，寒风硬着头皮和婆婆提出搬出去住的事。婆婆先是微愣，而后是无声的抽泣，再是声泪俱下的诉说自己这么多年的含辛茹苦和对寒风的不舍。寒风脸色果然开始动容，看来婆婆很了解自己的儿子，知道他的命脉在哪里，这套路在寒风身上相当管用。我赶紧开口：“妈，我们周末回来陪您，平时工作日大家工作都挺忙的，我们不在家，您也可以好好休息休息。”寒风也点头：“对对，我们周末回来陪您。”眼见我和寒风态度坚定，婆婆渐渐止住了哭声，泪眼婆娑地看着寒风说：“儿子啊，妈妈听你的安排。”语气又委屈又卑微，仿佛我这个恶媳妇把她怎么样了。我内心那闷屁，面上却只能不动声色。不管她今天多么做，我都要忍住。如果起了冲突，那就正中她下怀。搬出去这事可就彻底无望了。搬出去之后，我和寒风总算开启了快乐新婚模式。当然了，每周末寒风必须回去看婆婆，偶尔我也会去，但大多时候我是不去的。反正她本来想看的人也不是我。那天是个周五，我要找一份资料，但寒风说装资料的 U 盘在婚房。他上周带过去，忘记带回来了。因为急用，我让寒风下班后带我去拿。当天等寒风忙完，接我去拿 U 盘，已经晚上10点多了。我本来还在担心婆婆会怪我们这么晚来打扰她，结果打开门却发现家里没人。我有点意外，
以前我们住在一起时候，每到周五晚上，婆婆都不回来，说是回自己老房子住一天，给彼此一点空间。当时我特别喜欢和盼望周五，只有那天我才是轻松的、自在的。但现在我们都搬走了，婆婆为什么周五还不在呀？韩风显然也是一愣，她掏出手机，开始给婆婆打电话。电话那头，婆婆声音压得很低：“妈妈在老房子里，过来收拾一下。”韩风放了心，我也没往心里去。两个人拿好 U 盘，直接回了家。那天下班我刚到家，忽然有翻天覆地的恶心感涌上来。我冲进厕所，蹲在马桶上就是一阵狂吐，一直感觉把胃里的东西全部都吐空了，才稍微好受了一点。我以为自己吃坏了东西，躺在床上给韩风打电话，让他下班时给我带点药。韩风回来时，不但带了药，还带了一碗小米红枣粥。他说这粥滋补的，对肠胃好，你少喝点再吃药。韩风的体贴很窝心，我对着他一笑，端着粥碗就要喝。但红枣香甜的味道窜到鼻子里，我竟然又是一阵莫名的恶心。这次都来不及进卫生间，当场吐了一地。韩风看我这排山倒海的样子，也吓坏了，抱着我就冲去了医院。检查下来，医生告诉我，我怀孕了，而且已经50多天，快2个月了。我懵了，我月经一向不准，拖2个月是常有的事。而且我和韩风在一起，一直注意避孕，所以我从没往自己怀孕方向去想。韩风也傻了眼，我们俩没有怀孕的计划，主要是因为我明年有一个职称考试，那个考试关系我未来的前途，非常重要。而且考试3年一次，如果我错过了明年，就要再等3年。所以我很早就和韩风说过，明年考完试，我们再考虑要孩子的事。他非常支持我。这突如其来的变化让我们俩都没了方向。我傻傻地问医生，为什么用了套还会怀孕？医生委婉地说，可能你们的套有什么问题。如果现在是怀孕2个月，预产期差不多是明年6、7月，正好是我考试前后。生孩子又不能选日子，万一考试那天正好要生，我岂不是傻了眼？这个孩子不能要。可是这是我的第1胎，我听我妈说，如果第1胎打掉，后面会不好怀孕。这可真是个两难的选择，我该怎么办？我和韩风沮丧地回了家。到家后，2个人谁也没说话。要么你过几年再考试，韩风小心翼翼对我说。我断然拒绝，几年后再考，对我的职业发展影响太大了。我想不通，怎么就会怀孕了呢？难道避孕套真的有问题？会是韩风想要孩子，故意戳破避孕套吗？如果是的话，他不可能只戳破一个。我避开韩风，蹑手蹑脚走进卧室，拿出2个套，躲进卫生间开始灌水。不大功夫，那个套就开始四下漏水。我尖叫，韩风！韩风神色慌张地冲了进来，关切问我怎么了。我气得浑身发抖，举着那个漏水的套问他到底什么情况。韩风一脸茫然地摇摇头，表示不知道。我了解韩风，他是个标准直男，没什么花花肠子，也不会演戏。看他现在这个样子的反应，我相信他应该确实不知道。可我这套房子只有我和韩风，还有我爸妈有钥匙。我爸妈绝对不可能做这种事，最有可能做这种事的人又没有我家钥匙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
我眯着眼睛想了一会，问韩风：“婆婆有我们家钥匙吗？”韩风看着那个套，神色有些狼狈，结结巴巴说：“我妈说她上次路过咱家，敲门没人，钥匙也没有，只好又走了。我想不就是一把钥匙吗？没什么大不了，就自作主张配了一把给她。结婚前，我就让你告诉婆婆，知道我明年要考试，孩子的事不着急。你说了吗？”我深呼吸一口气，强忍着满腔的怒气问他。韩风沉默了，半晌才点点头。既然如此，为什么他还要做这种事？韩风无言以对。我不愿以恶意来揣测你的至亲，但流产身体受到伤害的是我。我想我有权知道真相。我一字一顿对韩风说。韩风眉头深蹙，还在试图和稀泥。这个事现在还没确认，不一定是我妈呀。在我的怒视下，他又结结巴巴改口：“就算真是她，但我妈她就是想抱孙子，也没什么坏心。”我再也没有了耐心，打断她的话，准备给她下一剂猛药。婆婆在你面前说的话和我面前经常是不一样的，虽然你不愿意相信，不如这次我们分开问问她，看看结果是不是一样。韩风艰难地吞咽口水，半天不语。我冷冷看着他。从我们结婚以来，不管发生什么不可思议的事，你的态度一直是维护婆婆，安抚我。我愿意隐忍到现在，是因为爱你，但再多的深情也顶不住一再的伤害。如果婚姻带给我的只有委屈和忍耐，那我宁可放弃。我长相偏甜美，平时在韩风面前也从来是软软糯糯的样子，从没这么严肃过。韩风估计被我这副样子吓到了，他急切地说：“让我不要胡思乱想，他绝不会同意离婚的，还说愿意配合我分开问问婆婆。”我提议买个微型窃听器，偷偷放在婚房沙发的隐蔽处，这样我们俩分别和婆婆谈话时，对方都能听到全程。韩风犹豫了一会，还是同意了。果然不出所料，和韩风聊天时，婆婆相当干脆地矢口否认，说自己根本没有做过那种事，还话里话外给我上眼药，说我故意泼脏水给她，污蔑她。和我聊天时，婆婆明显也是早有准备，态度温和，百般安抚。她甚至语重心长对我说：“妈妈虽然盼望孙子，但绝对不会强迫你们。这个事说到底还是你们自己的事情，你们自己决定就好。不管你们做什么决定，妈妈都无条件支持你们。”通情达理的语气，完全像变了一个人。我出来后，韩风长长松了口气，他脸上堆着讨好的笑对我说：“看，我妈不是你想的那样。这事就是个误会，恐怕是无良商家卖给了我们残次品。”我懒得多说一句话，只回他微笑。等我们俩转身出门，上了车，我轻呼一声：“哎呀！”窃听器忘记拿回来了。说完，不等韩风有反应，我直接打开连接窃听器的手机外放。是的，我的目的从来不是听什么韩风和婆婆的对话，而是要让韩风真正见识到婆婆的另一面。而这一面，只有婆婆放下戒备，和她信任的人打电话时才会表现出来。婆婆不负我望，果然正在打电话，事成了，薛丹怀孕了。怀孕当然对我有好处了，你懂什么呀？你想啊，她要是怀孕了，小峰又不会做饭，他们俩就必须得搬回来住啊，那我不就可以天天看到儿子了吗？而且怀孕了，她为了自己的肚子，也不敢再同房，就不会缠着小峰了。我仔细算过了，只要她这2个月怀孕，保证会耽误她那个考试。明年考试时，
她要么快要生了，要么还在坐月子，不管哪种情况，都没法去参加考试。咱家这傻儿子本来就听他的话，这样以后他事业再得势，经济上也不依赖小峰，那还不得把儿子拿捏得死死的。儿子在家哪里还能有什么地位？流产，他要流产，我更不怕了，我还巴不得呢。他这是头一胎，小月子做不好，以后能不能怀就两说了。他要流产了，我就主动照顾他的小月子，他个毛丫头什么也不懂，我把他照顾再不能怀孕，看他还怎么猖狂，看他还敢挑唆儿子和我离心。等儿子稀罕他这2年，热乎劲过了，我就以没有孩子为由让他们离婚，到时候再给儿子找个老实听话的姑娘。这次是吃了大亏了，以后我可得长记性了，再找儿媳妇，坚决不能要这种妖妖娆娆的，勾得儿子魂都没了，身体都亏了。我知道婆婆对我有看法，也知道婆婆有点小手段和小心思，但我真的从没想过婆婆竟然如此恶毒。仅仅因为韩风爱我，我们夫妻感情好，冷落了他，他就如此痛恨我，甚至要害我无法生育。这简直不能用坏来形容了，这不就是个变态的老妖婆吗？人性之恶，让我首次感受了什么叫做不寒而栗。我身子忍不住有点颤抖，扭头去看韩风，却发现他整个人都已经惊呆了，半张的嘴巴久久都合不拢。我伸手拉了他一下，他转头看我一眼，沉声问了一句：“窃听器，你是故意忘在内的？”韩风混迹商场多年，远比我要精明，此时否认只能显得虚伪，所以我坦然对着他点头承认，我确实是故意的。我就是想知道避孕套的真相，如此而已。听到这些，绝非我所能预见和操控的。韩风把车缓缓停靠在路边，整个人往后一仰，眼睛微闭，一动不动。我没有打扰他，我知道这件事对韩风的冲击肯定会特别大。在他心里，婆婆一直是善良的、慈爱的，不可能是这么恶毒的、阴狠的。其实我心中也有些忐忑，如果韩风就此认清婆婆的真面目，愿意用独立的思维去正确看待婆婆的所作所为，对我来说自然是最完美的结局。但是还有另外一种可能，韩风不愿意面对现实，依旧选择安抚我，让我原谅婆婆，不要追究这一切。如果这样，那我的婚姻也真的就走到了尽头。沉默许久后，我主动提议去取回窃听器，韩风很快同意了。凡事要懂得适可而止，我的目的已经达到。如果窃听器继续放在那里，只会让韩风对我反感，觉得我有监听婆婆的意图。当天取回窃听器后，韩风问我关于孩子的打算，我告诉他还是决定打掉孩子，保证考试。韩风表示理解，并主动提出不要告诉婆婆，让我回娘家坐小月子。病床上，韩风看着脸色苍白的我，神色黯然中带着心疼和歉意。丹丹，对不起，是我害了你，是我一直不愿意面对现实。我一直在逃避，过去的伤害已经发生，道歉弥补不了什么，但我向你保证，以后你绝对不会再受到任何伤害。如果你不愿意和我妈再有任何接触，我绝不会勉强你，只是她毕竟是我的亲妈，血缘我无法割舍，希望你能理解我。我以后还是会不时去看看她。自从窃听器事件出来以后，韩风在家多数都是沉默的。他今天说出这番话，我其实还是有些失望。
我以为她看清婆婆的真面目以后，会像我一样爱憎分明，会找婆婆说清楚，会指责她，甚至断绝关系。但我却忽略一点：血缘、亲情。尤其她是单亲家庭长大的孩子，和妈妈的感情会深刻、更紧密。不过，韩风今天能说出让我远离婆婆、不必见面的话，对我已经算阶段性胜利。至于他故意害我怀孕，让我流产，伤害身体，只能等我出了小月子，身体渐渐恢复，再实施我的回击。那天，我听到婆婆给那个人打电话，提到韩风是咱儿子。这个称呼说明，对方很可能是韩风的亲生父亲。但这个事太过诡异，因为韩风和我说过，他爸妈在他小学时离婚，当时两个人闹得非常不愉快。这么多年，他爸完全不和他们母子联系，甚至连抚养费也1分钱没有给过。闹到如此地步的夫妻关系，肯定已经彻底破裂。连亲生儿子都不愿意联系的男人，怎么可能有耐心陪着前妻聊天？而且聊天语气还那么亲密，那么自然。种种迹象都表明，电话那头的人不但经常和婆婆联系，而且应该关系是非常好的。可这个人如果不是韩风的生父，那又会是谁呢？每个周五晚上都失踪的婆婆，会不会是这个人见面去了呢？我决定把这事搞清楚。又到周五，我借口和闺蜜去吃饭，没有回家，一下班就直冲婆婆单位门口。婆婆比我下班晚，我坐在车里等了好一会，才看到婆婆堵悠悠从办公大楼走出来。婆婆不会开车，所以单位给她配了专车。车子一开动，我立马跟了上去。为了不被发现，我今天特地没开自己的车，而是去租车公司租了一辆。司机最后竟然真的开进了婆婆老房子的小区。我有些纳闷了，难道是我想错了？我不死心，决定在小区门口守株待兔。天色渐暗，要看时间都过了8点，婆婆也没来。就在我准备放弃时，突然看到婆婆从小区里面走了出来。她换了套衣服，一件羊绒开衫，里面是紧身长裙。深秋的夜晚已经颇有凉意，她这身打扮虽然好看，但显然有些冷。我看到她站在门口左右张望，身子微微发颤。很快，一辆黑色轿车悄无声息滑到她面前，婆婆快速打开车门钻了进去。我掏出手机，把车牌号码和这一幕都拍了下来，然后发动车子，默默跟了上去。车子一路驶出了外环，进了一个别墅区。别墅区看守比较严，我只能眼睁睁看着婆婆那辆车开了进去，自己却被拦在了门口。不过好在，我也不是全无所获，至少我拿到了车牌号码。我把车牌号发给在车管所工作的闺蜜，让她帮我查查车主是谁。闺蜜很快回话：“这是单位的公车，就是你婆婆那个单位的。婆婆单位的公车。她这么晚坐公车去外环别墅，是要干嘛？不管她去干什么，但我敢肯定，绝对不是公事。很多单位公车都是固定领导在用。这辆车是谁在用呢？”我搜索婆婆单位的公众号，从历史新闻中搜到了相关信息。经过反复核对，我确认那辆车是婆婆单位一把手严长宽的专用车。我又去跟踪了2个周五，确定了婆婆和那个严之间关系不正常。婆婆每周五都去和严幽会，每周五晚上8点，司机会准时出现在婆婆小区门口，然后直奔郊区别墅。
又到周五，我特意选了婆婆家附近的商场，约韩风吃饭。刚点好菜，就看到一早和我商量好的闺蜜也走来进来。闺蜜冲我眨眨眼，故作惊讶，难怪今天约你不肯出来，原来是要过二人世界呢。我笑着问她，你一个人出来干嘛？闺蜜把手里的购物袋举起来给我们看，随口说，你放我鸽子，我就陪我爸来买衣服。老头指明要这个牌子，说舒服，这个中老年牌子只有这个商场里还有柜台，我只好陪他来了。说完又加了一句，哦，对了，我刚才看到你婆婆也在买。韩风，看不出你竟然喜欢穿中老年品牌呀。我偷眼去看韩风，韩风面色如常。闺蜜任务完成，当即起身说她爸爸还在等她，走了。闺蜜走后，韩风有些沉默，我担心韩风看出我的小伎俩，心里有些忐忑。还好，韩风没有怀疑什么。吃完饭，她突然说要去婆婆家看看。我正中下怀，当然是同意了，但提出我不上楼，在楼下等她。她默默点头同意。我拿出手机看了看时间，如果现在过去还有点早，便提出要去洗手间。这个商场到婆婆家只有2个小路口，算上红绿灯10分钟也足够了。我算准时间，从卫生间出来。果然，当我们的车刚到婆婆小门，正好看到打扮得漂漂亮亮的婆婆，袅袅婷婷从小区里走了出来，然后快速弯腰钻进了那辆黑色的车。韩风眼睛看着前方，显然也看得清清楚楚。她神色一致，接着掏出手机，开始给婆婆打电话。妈，您在哪？我现在过去找您。电话里，婆婆的声音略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紧张。这么晚了，有什么事吗？韩风语气淡淡说，路过，想上去看看您。婆婆声音陡然升高，我要睡了，今天有点头疼，明天再来吧。说完啪一声挂电话。婆婆对韩风从来都是有求必应，今天这个反应显然有些不对头。韩风没有说话，用力一踩油门，追上了前面那辆黑色车子。车子照旧是一路驶向了别墅。等那车开进去，韩风调转车头，把车停在了别墅正对面的隐蔽位置。这个位置，只要别墅里有车出来，一眼就能看见。韩风面沉如水，一声也不吭，双眼死死盯着别墅大门。我从没见过这样的韩风，心里忍不住有些发怯。我突然不确定自己引导他发现这一切是对还是错。我轻轻喊了一声，老公，你没事吧？韩风转头看我，脸色稍霁，似乎是怕吓着我。他放低了声音，丹丹，你别怕，如果你困就睡一会，我们今天可能要很晚才能回家了。我乖巧地点头，不管你做什么，我都陪着你。韩风眼圈一红，抬头摸了摸我发顶，然后把车里空调开到最大，让我休息。我哪里睡得着？一起陪着韩风盯着那个大门口。那辆车一直到凌晨5点左右才出来。韩风没有犹豫，再次跟了上去。车子这次没有回婆婆小区，而是直奔某机关单位家属院。韩风远远停下车，看着一个中年男人在门口下了车，然后慢慢走了进去。黑车再次掉头，如果没有猜错，这次应该是回去接婆婆。韩风的手攥成了一团，手背上的青筋清晰可见，因为熬夜和愤怒，眼底一片血红色翻涌。车内太过静寂，我甚至能听到他牙齿交错的声音，那样子
如果说他现在要去杀人，我也是相信的。我有些害怕他现在的样子，扑过去抱住他。老公，你别这样，我害怕。韩风深呼吸一口气，别怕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就在我迟疑的功夫，韩风却已经发动了车子。韩风一口气开了2个多小时，直接带我到了杭州。他熟门熟路开到一个小区门口，掏出手机开始打电话。我想和你聊聊。对方声音惊喜到颤抖。好，你在哪里？我马上去找你。我在你家小区门口。不大功夫，我看到一个瘦高的中年男人连奔带跑地向着大门冲过来。韩风开了窗，男人走过来，脸色涨红，气喘吁吁。走，家里坐。韩风一扭头，示意他上车。男人没有丝毫犹豫，直接上了车。在看到男人的一瞬间，我就知道他是谁了。他一定是韩风的生父。韩风和他生父简直太像了，一模一样的丹凤眼、高鼻梁、瘦高的身形，甚至连跑步时候不自觉的耸肩都完全一样。不得不说，遗传真的是玄学，他们父子简直是复制品。我心里的大石头也终于落了地。韩风不是那个严局长的儿子。车子停在西湖边的一个咖啡馆门口，3人进去落座。韩风第一时间介绍了我太太薛丹。韩父显然早有准备，他掏出一张卡递给我。你们结婚，本来想去参加的，但被拒绝了，这是我准备的一点心意。丹丹，拿着吧，不要和我客气。我下意识去看韩风，韩风脸色平静，给你就拿着吧。我接过卡，客气地说谢谢。见我接过卡，韩父激动的眼角泛泪，希望你们幸福。韩风没有迂回，单刀直入，当年为什么和我妈分开？别敷衍我，我想听实话，否则我再不会见你。韩父的脸瞬间泛红，他迟疑了下说，你和妈妈发生了什么事吗？韩风语气开始有些不耐烦，再说一遍，我不是小孩了，不要搪塞我。你要是愿意说就说实话，不愿意我现在就走了。韩父急了，一把拉住韩风，小风，你别急，你听我说。当时韩风才读1年级，韩父在一次下班后，把当时还是普通科员的婆婆和当时的严科长堵在了家里。韩父暴怒之下动手打了婆婆，婆婆又哭又闹，顺势提出了离婚。为了刺激韩父同意，婆婆故意说她又穷又没本事，不配有老婆，还说韩风也不是她亲生的。当时的韩父年轻气盛，妻子的那番话确实极大地刺激了他。一怒之下，他甚至没有确认事情真相，直接放弃了韩风的抚养权，很长一段时间没有联系过韩风母子。过了几年，韩父冷静下来，再回忆起当时的情景，心里明白其实是婆婆骗了他，韩风毫无疑问是自己的亲儿子。一及此处，韩父有些哽咽，小风，是爸爸对不起你，爸爸当时太冲动了，放弃你的抚养权是爸爸这辈子最后悔的事情。如果你有印象，应该还记得，你初中、高中、大学，爸爸都曾经去找过你，但你不肯搭理我。韩风眼里有雾气笼罩，他口气生硬地说，那会我恨你，我妈说是你出轨抛弃了我们，不要我们母子了。韩父点点头，我能够理解你不接受我，毕竟这么多年，我对你没有任何关心。你毕业后，我曾经想联系你，给你一笔钱，但你妈说我是想拿一笔小钱换取以后你养我老。我担心你也这么想，
所以只能偶尔问问你的情况。韩风突然起身，别过头去，不看韩父，我先走了，有空再来看你。说完拉着我就出了门。整个见面过程像风一样快。回上海的路上，韩风嘱咐我，不要在婆婆面前提今天的事情，也不要在她面前流露出任何蛛丝马迹。我不知道她有什么打算，只能顺从点头。韩风突然变得忙碌起来，每天早出晚归。我问他在忙什么，他告诉我别担心，他在忙正事。见他实在不愿意说，我也就不再问了。没过多久，电视上新闻报道，那个严局被双规了，听说是被人实名举报。再然后，受到波及的婆婆也提前病退在家。新闻播出后不久，韩风带着我回了许久不曾回去的婚房。第一眼看到婆婆时，我心中暗暗吃了一惊，她变化太大了，短短几个月不见，像老了10几岁，简直和之前判若两人。整个人看起来毫无精神，一向笔挺的腰板也佝偻了起来，身上随意穿着一套皱巴巴的睡衣，头发凌乱地披散在肩头，脸色蜡黄，皱纹清晰可见，一脸疲态。见到韩风，他先是一喜，接着神色暗淡下来，轻声问：“小风，你为什么要那么做？”韩风面无表情看着他：“为什么？你不是应该心知肚明吗？因为你的谎言，整整17年，我不但没有感受过一点父爱，甚至一直活在对父亲的憎恶中。你是个罪人，我恨你。”婆婆掩面哭泣：“对不起儿子，妈妈错了，你原谅妈妈吧。妈妈就是怕你知道了真相会恨妈妈，所以一直不敢对你说实话。儿子，妈妈什么都可以不要，地位、权利、房子、钱，妈妈统统可以不要，但妈妈不能没有你。小风，你是妈妈的命根子啊！”韩风眼圈开始泛红，她咬牙切齿对婆婆说：“你如果真的爱我，为什么要骗我？为什么让我生活在对父亲的仇恨中？为什么不给我一个完整的家庭？为什么要做对不起爸爸的事？你不是爱我，你是把我当做了你的私有物。你以为你对丹丹做的那些小动作，我都不知道吗？我知道，我统统都知道，但我心里总是骗自己说，妈妈只是太爱我了，她没什么坏心思的。等妈妈以后喜欢上丹丹，也会对她很好的。可你甚至见不得我和丹丹要好，你自私的爱让我感觉窒息。是我错了，我对不起丹丹，丹丹嫁给我受委屈了。你不爱任何人，你最爱自己，你自私自利透了。婆婆不敢置信地瞪大眼睛看着韩风，韩风却连一个眼风都没给她。我们出门的那一刻，身后传来婆婆的失声痛哭，那哭声里饱含绝望和痛苦，就是不知道有没有一丝丝悔意。婆婆这辈子最爱的、最在乎的人就是韩风。如今韩风虽没明确要和她断绝母子关系，但根据韩风的性格，以后和她注定只能陌路了。除非婆婆重病临终，其他时候想见她一面，恐怕是难了。婆婆终于得到了最致命的惩罚。引导韩风发现这一切，确实是我精心部署安排。新婚时发生的那些事，让我心里特别清楚一点：人永远无法做到感同身受，哪怕对方是你的爱人。之前在我刻意引导下，韩风发现了婆婆不堪的一面，可她依然选择包容婆婆的狭隘甚至恶毒。说到底，不过是因为婆婆的那些龌龊从没用在她的身上。血缘亲情注定了她对婆婆比对我会有更多的包容和偏爱。
如果我亲自出手做伤害婆婆的事，按照韩风的个性，她一定不会原谅我，说不定我们还可能反目成仇。所以，唯有让韩风自己也深受其害，他才能做出反击。我了解韩风，知道他心底的最大的痛就是从小没有享受过父爱。父爱的缺失是他内心深处不能触碰的伤疤。如果他知道自己这份缺失的父爱是因为婆婆恶意而为，韩风绝对不会原谅他。而最爱的人做出的反击，对婆婆来说才是最致命的。我不觉得自己狠心，也不觉得我这招是借刀杀人。这样的结局只能叫做天道好轮回。